三方协议成一纸空文，200多应届毕业生遭遇进退两难，高薪招聘忽然变解约，迈瑞医疗如此失信到底伤害谁？解约可以依法，信任岂能辜负？遭遇闪电解约，个人权益如何维护？央视财经评论稍后开评。各位好，正在直播的央视财经评论，欢迎各位收看。今天呢，我们关注的是有一家企业在目前这个时间点上裁掉了已经签了三方协议的200多位应届毕业生。现在离毕业的时间越来越近了，这些应届毕业生呢，再重新找工作可以说越来越困难，难度越来越大了。我们这些应届的毕业生怎么能够更好地维护自己的合法权益？另外，我们这样的企业怎么能够更好地承担自己的社会责任？这是我们今天要关注到的话题。演播室请到两位嘉宾来参与我们的话题讨论，来做个介绍。一位是北京悦诚律师事务所的主任岳运生律师，另外一位是央广财经评论员王冠，欢迎二位。刚才我们提到的这家企业呢，是迈瑞医疗，是我们中国国内的一家 A 股的上市公司，也是非常大的一个医疗器械行业的独角兽的公司。那么这件事情来龙去脉是什么样的呢？先通过一个短片来简单做个了解。北京某985高校应届毕业生小李告诉记者，迈瑞公司的校招进程开始较早，在去年10月中旬，双方就已签订两方协议。此后，公司还希望尽快拿到学校的三方协议文件。最终在10月底，小李将三方协议交给了迈瑞公司，结果却在12月底被突然告知解约。985像川大、武汉大学，还有北京航空航天。北京理工、西北工业，还有西北农林科技大学吧。然后这里面的话，超过一半吧，大约2/3左右。来自东北某211高校的毕业生小刘，12月23号还参加了公司举办的迎新活动，28号就被通知突然解约。眼下他们最担心的就是毕业季招聘已经结束，很难再找到心仪的工作。时间已经过去了，春招的话。估计目测就业形势应该是不会太好。据了解，迈瑞医疗在此前的招聘中开出的薪资条件极为优厚，相关岗位年收入从17万到20万元不等，共签约2019届高校毕业生485人，但此次解约254人，涉及西安、武汉、广州、深圳等地，其中西安地区被解约人数最多，有104人。在面对媒体追问时，迈瑞医疗回应称，公司经营状况正常，为保障公司持续稳健发展，2019年需要更多行业经验丰富的社招人员来辅助业务发展，不得不做出解约部分学生的决定，将依法解约，并对所有解约学生支付违约金每人5000元。这个是一种预约式的用工服务，所以不属于劳动法的管辖范围，应该属于一般的一个经济纠纷。对于多数的这个学生来说，在以后签订这种三方协议的时候，要注意违约条款，可以通过提高违约金来进行相应的约定。刚才从这个短片当中呢，我们看到了一个数据，被解约的应届毕业生超过了一半，254个人。那么可能我们从新闻报道当中很少看到有这么大规模的签了三方协议之后被解约。很多毕业生觉得我签了三方协议，可能这个工作就基本上已经到手了，就是很意外，让自己很意外。您觉得类似的事件在我们的目前的状况下多吗？三方协议呢并不是劳动合同，不能够强制履行啊，因为三方协议它不是说已经进入学生已经进入到企业了，这是签劳动合同。这个时候呢，如果企业你如果要想随便解约的话，这个呢学生他是员工他是可以要求继续履行的，就是你没有理由你是不能随便解约的。但是三方协议不一样，三方协议的时候呢，这个学生还没进入到企业，还不属于劳动合同的这个管辖范围啊，那这种情况来讲只能适用合同法。适用合同法的话，像这种情况下不适于强制履行的，那么你即使到法院要求继续履行的话，法院也很难支持啊。所以说是
这种三方协议解约的话，对于学生来讲，恐怕他没办法要求继续履行，只能要求违约赔偿了。王冠呢，当年也签过三方协议，您怎么看？你怎么看待这件事情？对，我先补充一下，岳律师啊，我们很通俗的说哈，三方协议呢，相当于，这个应届毕业生，然后和用人单位和高校，那么一个类似于订婚的这样的一个协议，就是它是一个就业意向，它不是正式的领结婚证，所以说呢，刚才岳律师强调它不是正式的劳动合同，对，但是呢，对于我们的应届毕业生来说，它可是唯一性的，你就能签这一份儿，对，所以说呢，为什么很多同学喊冤呀？因为他放弃了很多接下来的就业的机会，因为你三方协议都已经签了，我就没有必要再拿别的 offer 和再进行相应的面试了。那么从这个角度来说呢，我觉得企业的决策失误啊，是一定不能用学子的前途买单的。这254位被解约的应届毕业生本来是很开心的，因为我们今天跟大家探讨的这个主角迈瑞医疗不是一般的公司，这是在去年10月份，从美股私有化之后回归到我们创业板，我看了一下，截止到昨天的收盘，股价还超过100，市值超过了1200亿，一家响当当的上市公司，本来是一个全家欢喜的事情，现在职场的第一步无疑是踏空了。在这种情况下，三方协议的赔偿本身就有难度，刚才岳律师强调了，更关键的是你的机会成本、你的时间成本、你的精神损失，你所放弃的潜在的机会又很难量化，很难举证，你又该如何获得法律的支持呢？所以说现在我们很理解这254位同学有点吃黄连的意思吧。其实岳律师能从法律的层面再给我们详细解释一下，我们刚才短片当中说企业愿意赔5000块钱赔偿，是不是也就是说我们的应届毕业生这些被解约的同学也只能拿这5000块钱？这倒不是这样，就是说合同里面虽然约定的是5000元的赔偿，那么现在很明确是单方违约了，那么按照法律的规定，你单方违约要承担违约责任，违约责任承担的方式支付违约金，违约金有明确约定的，按照违约金的这个约定，但是如果你的违约金不足以弥补守约方的损失的话，如果有某位同学说我的损失不仅仅是5000元啊，我可能还有其他的一些损失，如果能就此举证的话，那么在法庭上呢，如果通过法院解决这个事情的时候，那法官会考虑说这个学生的事情那个情况啊特殊，这个学生不仅仅5000元，他可能有15000元的损失，而且证据充分，那这个时候法院就会判你不能只赔5000元了，就要赔15000元。所以从整个这个案例当中看，可能并不违法，但是是不是合理呢？可能在某种程度上也值得商榷。王冠怎么看？是不是我们的企业应该承担更多的社会责任？对，我觉得这确实是毋庸置疑的。而另外一方面，从我觉得现在实际上我们也看到整个的在我们应届毕业生走入就业市场这块呢，实际上从同学包括学校是一个相对弱势的地位，因为毋庸置疑应届毕业生是职场小白嘛，他缺乏相应的职场和社会经验，那么与此同时呢，更关键的是学校呢从以往的角度来说也希望能够保证我的就业率，显然是希望能够促成三方协议和就业意向的，在这种情况下呢，企业往往相对来说会表现得更强势一些，这个企业的上市公司的含金量我们刚才已经说过了。而另外一方面，我想和大家强调的是，更关键的一点是什么呢？是闪电解约因小失大呀，这是从企业的角度讲，你动摇了就业信心。为什么说因小失大？在这件事情去年年底发酵到今年年初1月2号是我们 A 股的第一个交易日，那么我们看到整个的迈瑞医疗的股价下跌5个百分点，市值蒸发了60亿，实际上你整个的这些250个学子，如果这个年薪都按20万顶格去付的话，其实整个的成本也就5000万，这个整个的这个此消彼长大家是可以看出来的。而且为什么说他动摇了就业的信心呢？根据他去年秋天的在这个创业板的招股说明书，他的员工是有8500人的，8500人的在职的，我们整个看到的这个迈瑞医疗的员工会怎么想？你对这些要进门没进门的新员工是一个什么样的态度？这显然会动摇信心。今年的应届大学毕业生有840万，史上最高峰。那么对于这些即将步入职场的同学，心里也会咯噔一下，说哟，这么大的上市公司，你三方协议都签了，还能说不要我就不要我给5000块钱，我接下来该怎么办呢？所以总的感觉是这种好像稍微草率了一点。我们看到上市公司公告说他们因为业务调整才做出了这样的决定，一开始要
签了是485个人，裁掉了254个人。那么业务调整在3个月之内就做出这么大的业务调整，是不是反映公司做决策也太草率了？这也是就是，我觉得就是等于是用人单位他在校招的时候太儿戏了啊，就是说，校招的那个时候的时候呢，他自己的用人的规模，他可能没有做更好的这种估量啊，那么也没有做深思熟虑的这种考虑。由于他还是一个比较强势的，像刚才王冠讲的，他还是一个比较优秀的上市公司啊，那么给的这个薪金各方面的待遇都比较好，所以他不愁招不上人啊。那这个时候呢，他可能当时没有做深思熟虑的考虑，就做出来了这么多的一个招人计划，然后只有3个月的时间就变了啊。然后说呢，是因为他更多的需要是社会招聘，这个理由呢是让网民也好，让咱们的观众也好，好像很难理解。这样的感觉就是说，3个月没有特别一个能够说得过去的理由，就反转就变了的话，给大家的感觉，那你这是儿戏一样。而且刚才我们的背景片有一个接受电话采访的当事的女同学说了，说我在12月中旬的时候，还参加了公司的迈瑞医疗的整个的迎新活动。那么到12月28号就接到了解约通知了，2个星期啊。那现在从整个的这个一个上市公司这么大体量，市值超过1200亿的公司来说，那么现在给出的理由和说法是说，哦，我们现在认为我们之所以要解约，是因为今年招聘的应届毕业生过半胜任不了我们的研发岗位。请问你在招聘的时候，你也知道他是应届毕业生，你也知道他是研发岗位，那么当时为什么不做这样的一个决定？所以我们看到现在有很多怀疑和质疑的声音，说因为10月中旬的时候他是很高调的回归了创业板嘛，回归 A 股嘛，是不是在拿校招来为你整个的冲击 A 股来造势？企业当然是矢口否认，但是难免会让人产生这样的一个推论。与此同时，这个轻率还体现在这么大的一家上市公司，我们整个的中国内地也就3500多家上市公司，那对于你的企业品牌和你的社会责任是不是表现的也有所轻率？你看，从中央经济工作会议一直在强调，我们是6个稳，上来就是稳就业。那对于整个的稳就业和稳预期这样的上市公司，是不是理应释放出正确的信号和担当？所以在某种程度上，是不是让企业的这样的做法让我们的学生也进退两难？我到底是找不着工作，以前那工作我觉得已经有了，然后又没有了，我自己的预期是不是也发生了变化？对，就是失信的成本就是这样。就是说，虽然从合同上来讲，对你来讲可能觉得，哦，那我只是付出一个5000元的这么一个经济赔偿这么个代价，但是刚才像王冠讲的，实际上你所带来的这后果远不止于此啊。坦白讲，我觉得企业可能做这个决策的时候，他恐怕没有想这么多，他评估的时候可能就是说咨询一下法律专家，问这种情况可不可以解约。那对于法律专家来讲，从法律角度来考虑说，你可以解约啊，那么你付出的成本是什么？1人5000元，120多万，总共120多万。对他来讲，他考虑的可能就是经济上我可能赔偿个每个人5000元就可以了啊，但是他没有想到说目前社会的这种大环境，包括他解约之后对他自己已经在职员工的这种心理影响，包括对社会上放出的这个信号，就是说其他那些大学毕业生签了3方合同的，像你这样相对来讲我们还说是优秀的企业也能这样做的话，那其他的企业怎么办？那大学生对于这个心理来讲，我觉得还是有很大的冲击。所以说在某种程度上也起到了一个非常不好的一个示范，一个示范作用。另外最近国务院呢也印发了相关的促进就业的文件，不裁员或者是少裁员的参保企业缴纳的失业保险费可以给予一定比例的返还，通过一个短片来了解一下相关的情况。关于做好当前和今后一个时期促进就业工作的若干意见中明确，对不裁员或少裁员的参保企业，可返还其上年度实际缴纳失业保险费的50%；对面临暂时性生产经营困难且恢复有望、坚持不裁员或少裁员的参保企业，可加大返还力度，返还资金由失业保险基金列支。人社部表示，此外还将推出系列政策，减轻企业负担，加大对创业担保贷款、对小微企业的支持力度，将符合条件的小微企业创业担保贷款的申请额度从200万元提高到了300万元。
那么这个提高幅度是将近50%，可以更好的满足企业融资的需求。好，从这个短片当中呢，我们也看到，其实我们从国家层面对于稳就业提供了非常多的一个政策的一个支持的手段，但是呢，就目前遇到的这些现实问题，岳律师觉得我们的被解约的这个250多位的毕业生，还有什么样的手段，还有什么样的方法能够主张自己的权利？当然，用人单位违约呢，应该赔偿损失啊。关于具体怎么赔偿，我刚才已经说过了，除了5000元。5000元以外，如果有证据的话，如果确实有损失，可以继续要求。另外一点呢，也可以考虑，就是说，毕竟呢，他都是校园里面的学生，现在还是在校生，是不是因为是三方协议啊？那么有学校参加的，那么有学校参加，是不是可以通过学校这个层面提出主张？那么帮助学生来提出主张，看看可不可以解决一些问题，或者呢，就是我们的教育主管部门。我们教育主管部门是主管学生就业，也是其中的一个他的工作内容啊。那么碰到这样的事情了的话，而且造成这么大的社会影响的话，那我们相应的教育主管部门是不是也可以出面来帮助这些学生来维权？王冠，站在一个旁观者的角度，你觉得我们这个签这份三方协议还有没有什么样的盲点需要我们来稍微补一下呢？我现在觉得这确实是我们当下的整个在我们校招过程中的一个相对的软肋和短板，因为刚才我们已经跟大家分析了一下啊，从这个求职心切的职场小白、应届学子的角度来说，我们都是从这个阶段过来的。那么当然心情可以理解啊，本身既懵懂，然后又茫然又焦虑，所以说呢，又缺乏经验，相对来说呢，可能不会抠得那么细。也没有资格抠得那么细，你连着2年了，应届每年的应届毕业生都超过800万，即便是985、211的同学也有一些焦虑。那么从学校的角度来说，当然我们看到现在看到的报道，部分的当时的高校已经把这个迈瑞医疗给拉黑了，是耍我们嘛，对吧？我特别同意刚才岳律师说的，希望能够学校能不能提出更多的主张。现在的企业的态度已经很明确了，那么如何能够减少同学们的损失，是不是在接下来春季招聘的时候能够优先做一些推荐等等，对吧？我们来减少同学和包括我们这个整个学校的在就业方面的这个损失和被动的局面。另外请允许我稍稍的拓展一下视角啊，我也想再跟大家从财经的视角分析一个问题是什么呢？是上市公司的危机应对能力是有待加强的。我们现在呢，坦率地讲，我们3500多家的A 股的上市公司，有建立一个很完善的，同时很及时的舆情公关能力，包括一个发言人制度的这样的公司并不多，甚至是很少。那么从我们整个看到的迈瑞医疗，你这么大创业板，最大的市值最大的公司之一，在事情出来之后，缺乏进一步的表态。就是你既没有举措性的表态，也缺乏诚意性的表态，实际上对于整个品牌价值的呵护是非常不利的。这家企业90年代初创立到现在已经快而立之年了，那么这样的制度性的对于品牌的呵护和发言人制度能否及时的跟上，这并不仅仅是一家公司需要补齐的短板，这点其实我觉得很值得大家来共勉吧。刚才王冠提到了，我们很多学校已经把这家企业拉黑了，以后不要再来我们这个学校来招我们的应届毕业生了。那么如果再换一个角度，从我们的监管者的角度，在我目前的法律框架下，还有什么其他的监管手段可以制约和平衡？监管呢，就刚才我讲了，现在目前是三方协议阶段，没有进入劳动的那个劳动合同这个阶段，没进入到劳动阶段，那么劳动监管部门现在是没有权力能够介入啊。那么目前在这个阶段呢，那只能是像我刚才讲，教育主管部门是不是可以出面？另外一个呢，就是刚才你也问到这个三方协议目前有没有什么盲点之类的啊？关于这一点呢，其实在三方协议里面呢，恐怕说盲点倒不一定有盲点，但是是不是以后出了这件事情之后提醒我们的这个教育主管部门，因为三方协议它是一个相对制式的文本啊，基本上都是教育主管部门来制定的，那么在制定的时候啊，那么在指导学生跟这个用人单位来签这三方协议的时候，是不是能帮学生更多的把关啊？如果区别对待啊，如果是这个相对比较强势的这种用人单位的话，那么我们的违约金的约定啊，是不是就可以考虑高一点？因为这个时候学生的违约的意愿很低啊，单位的意愿很高的时候，那我作为一个学校，我是不是可以帮助学生来争取
当然我们换一个视角来讲哈，实际上呢，按照我们最近几年看到的相关的情况的统计哈，在三方协议过程中违约的其实大多数是同学们，而不是用人单位。我们从整个的一年，这两年都是800多万的应届毕业生来说，200多人的一家企业出现200多人的解约量呢，在总数中实际上比例是非常低的。但是对于当事人来说，这显然是很不希望发生的一个事情。所以说呢，大家也不用把它过于放大，并不是说代表着我们整个就业市场有如此的不稳定，这依然是一个小概率的事件。那么其实刚才我特别同意岳律师说的把关，我觉得企业内部也要把关，你的 HR， 你的整个的人力部门和你相应的品宣部门，在做出一个如此突然的闪电解约式的这样的一个之前，是不是应该有充分的沟通？对，你省了多少钱，你损失的是什么，有没有相应的预案？面对整个的这种舆情危机的这种预案，现在看似乎是缺乏预案。我觉得你建立一个品牌是非常难的，30年的时间。但是你看你现在的这个负面的影响，我觉得他们可能更多的就是没有考虑到这些。如果考虑的比较全面的话，那这个事情不应该出现。这个事情如果它确实是不需要了，那你不能强求企业说我不需要的人我还非得接过来，是吧？这也是不公平的，对企业也不公平。但是你企业在处理这个事情的时候，你可以采取更好的一种方法啊，你可以提前跟学生一对一的沟通啊，那么争取学生的谅解之后，签署一个这种直接跟学生签署解除的这种协议，对，而不是说你单方武断的直接就发一个通知，很生硬的给学生。所以在某种程度上，能不能让我们的同学在心理上更容易接受一点，或者是及早跟我说，让我再有时间去找新的。而且你仔细一看，心理上不太好接受的是什么呢？因为你根据招股说明书，在这个私有化之后，上市 A 股上市之前的最近3年，分红是超过了100亿的。你并不缺钱。你整个的一年的这个200多位同学的成本下来，大概是人力成本4000万到5000万，请注意，这不是白养的，这都是985、211的顶级的应届毕业生你挑出来的，他们会在岗位上发光发热的，会有创造了新的价值，会创造新的价值的。所以说，企业的这个逻辑是很难自圆其说的。对，就是说，我觉得企业的眼光应该放得更加长远，但是呢，同时学生也要有个好心态。怎么这么说呢？就是说，刚才很明显，这个企业在做这个事情的时候考虑的不够周全，那么做的不够好啊，更多的可能考虑了眼前利益，而没有考虑长远利益，所以企业应该放长远。学生也是一样，学生应该把心态做好，就是调整好，就是说，不是说就这一家企业才是好的，那社会上那么多好的企业，这里不行，我可以再找其他的。好，谢谢二位的分析。广告之后，我们的节目继续。正在直播的央视财经评论，欢迎各位继续收看。刚才我们说到这个企业单方面解除三方协议这样的现象，其实对我们的社会造成了一定程度的负面影响，我们不愿意看到这样的事情再发生。但是岳律师，如果这样的事情再次发生了，您觉得我们的当事人应该用一个什么样的心态来面对这样的事情？我觉得企业眼光要长远，学生要有好心态啊。为什么这么说？就是说企业不能只追求眼前利益啊，不能只追求经济利益，你还有你的社会责任啊，你还有你的公众形象啊。那么对于学生来讲，我觉得这些学生也大可不必过于纠结，这个天塌不下来啊，这么好的学生是金子总会闪光的啊，不是社会上只有这一家好企业，有那么多千千万万的好企业，所以说充实好自己，调整好心态，去迎接新的工作。王冠怎么看？对，我是特别建议我们要加快建立全社会的信用体系，这是治本之策。我们今天和大家讨论的其实并不仅仅是迈瑞医疗这一家企业闪电解约失信的问题，那么昨天我们和大家讨论的是今年的第一次降准。实际上我们一直说如何能够精准的滴灌，那么如何让我们的中小企业、小微企业能够拿到贷款，很大的一个问题是不好进行诚信评估。其实我们说针对法人，针对我们公民自然人的整个信用体系的建立也在做，现在包括央行啊，然后包括我们看到这个比方说像腾讯啊，包括像阿里啊，都有也有企业端的。那么如何能够汇总到一块儿？那尤其像上市公司来说，你的法人、你的股东啊，那中小企业来说，你的这些高管吧，或者你的这个法人等等，是不是应该能有相应的信用体系？逐渐的信用体系建立健全之后，它是可以作为抵押的，它可以进行相应的金融的
整个的循环的价值发现。那么从我们说，从我们的个人角度来说，那有的同学之前也解约了，甚至有同学是解除了三方协议后和我们今天探讨的迈瑞医疗去签的约呀，你也不该来违约呀。嗯，那在这种情况下，如何能够整体的这个信用体系不断的去加强，我觉得这可能是未来我们说的治理体系治理能力现代化的一个奋斗的方向。嗯，岳轩觉得我们